这个是老师的考卷，这个是我自己画的考卷。这个是我自己画的考卷。回来乡下这边就是交通不是很方便，不方便去列印，就把它用手绘的方式把它绘画出来，在妈妈群组里面分享，结果大家就觉得说，哦，好厉害哦，好有耐心，然后把它画出来这样。